据俄新社五月八号报道，美国军方宣布四架全副武装的 B-52H 同温层堡垒战略战机已经飞往中东地区，部署在位于卡塔尔的乌代德空军基地。同时，美国林肯号航母也已经穿越了红海的曼德海峡，目前距离伊朗南部地区只有大约300海里。这意味着伊朗本土已经进入了美航母舰载机的作战半径之内。美国国家安全顾问博尔顿毫不掩饰此举对伊朗的警告，表示伊朗一旦损害美国或者盟友的利益，必将遭到无情的武力打击。而俄罗斯军事专家则表示， B-52H 战略轰炸机的到来意味着美军发出了不排除核打击的强硬信号。美伊两国的摊牌时间也终于到来。美媒称，除了 B-52H 轰炸机之外，美军还在准备向中东部署刚刚恢复飞行的 B-1B 轰炸机，这将大大的增强美军对伊朗的威慑能力。军事专家认为，在美国对伊朗的石油豁免权即将到期之际，美伊爆发武装冲突的可能性也不断上升。一旦真正走到那一步的话，美军也不大可能出动地面部队，而是会以空中打击为主，因此派出更多的轰炸机也有助于美国对伊朗的威慑，迫使伊朗放弃封锁霍尔木兹海峡的计划，同时对美国做出进一步的让步。据报道，美国空军目前一共有超过200架轰炸机，包括 B-2、B-1B、B-52H。虽然 B-52H 是美军现役最老的一款轰炸机，但是从近年来美军的对外军事行动来看 ，B-52H 出动的频率却是最高的。这是为什么呢？军事专家表示 ，B-52H 虽然已经有超过半个世纪的服役历史，但是经过多次现代化改装之后，依然有着很强的作战能力。尤其是这款轰炸机的载弹量超过了30吨，能够携带各种常规和核武器，因此可以说是宝刀不老。而且相比于 B-2 和 B-1B 轰炸机， B-52H 的出动和维护成本也要低得多，因此性价比更高，获得了美军的青睐。美军青睐于出动 B-52H 的第二个原因和对手比较孱弱有关。无论是阿富汗还是中东国家都没有完整的防空体系，因此根本用不着出动昂贵先进的 B-2 隐形轰炸机或者是 B-1B 超音速轰炸机。 B-52H 轰炸机足够满足美军对这些中小型国家的作战需求，而对于伊朗也是如此。虽然伊朗拥有从俄罗斯购买的 S-300 远程防空导弹，但是 B-52H 却能发射防区外导弹，在伊朗防空体系之外的安全距离发起空袭，因此也就成为了美军应对此次危机的首选。